好，我知道。麻烦你帮我转告一下总裁，我现在机场的路上，一会儿飞上海。我已经 email 给他了，请他看一下。嗯，好。Kitty 已经回上海了，他说他的 email 已经发在那邮箱里了，您可以看一下。他很聪明，他知道很多事情，但是在我们的法务部门没有给我具体意见之前，我不会再见他的。再来电话，告诉他一切照旧。你在这守着我干嘛呀？你是最值得守着的人。行了，医生说我也没什么事儿，又不是治疗，就观察观察。你先回去吧。还是陪陪你吧。德叔，我这移植完了吧？这嘴还真有点刁。想吃什么？我给你做。嗯。我最想吃你熬的那个药膳鸡汤，就是用28种食材熬的。这还不好办吗？我老嫂子马上病了，啊！谁是他熬的呀？一点做饭的天分都没有。你给他那个菜谱，他按着菜谱做，怎么做也差那么一股味儿，就是不好吃。就是想吃我熬的。行，我现在就给你熬去。28种食材，一个都不能少。一个都不能少。程序也不能少。我这就去，你好好休息。行了，你这你就别。差不多得了，史大夫都说了，这挺正常的。我跟你说，那有一句话怎么说来着？叫什么？宁动千江水，不动道人心。哎，对。他，哎，不是那个，这怎么样啊？结果一切 OK。石主任说了，再服用一个疗程的药。就可以全部停了。太好了，谢谢您了，这特大的好消息啊！八请客，请你们吃饭。别！啊，我孙子的喜事轮不着你的，我来。又犯小心眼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怎么陪着我妈呀？哎呀，把我撵出来了，让我回家炖鸡汤，说你大妈炖的鸡汤啊不够味儿，非得我来炖。爸，抽空回家教教我，我给我妈炖。好，好闺女，爸现在就教你。走，去。那你们在这儿盯着。好，好，走。慢点，哎，慢点啊。看见了吧？江天和乐美娟这才叫母女情深呢。还真是。哎，去陪陪你丈母娘去啊！快，我还是别去了。我还是看儿子吧，他事儿太多，横挑鼻子竖挑眼的，我进去就呲的我。要去还是您去吧，怂样。去。我也别去了啊，别给他添堵，改日吧，好吧。改天吧。瞧瞧孙子，走。好吧。你是闻着我这个茶香了你？哎呦。这都什么呀？养生茶。嚯，大枣、枸杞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参。参。嗯。我也补补气。来。好吧。好。什么神奇呀、啊？这小幸福这指标。
全都正常了。你知道我什么感觉呀？我就觉得，哟，这些日子这心里边一直堵着个大石头，堵着堵着就咵一下就落下来了。哎呦，那真得感谢人家罗美娟呀。说句实话，有的时候你没觉得这心里边酸溜溜的。嫂子，我这心里啊，反正嫂子有的时候就觉得这心里边挺失落的。闺女给我带来的快乐远远超过我给予她的，我知足了。但是咱家这孩子呢，这24年来可一直都没得到过你这个爸爸的爱呀。知道，我去大酒店，我干嘛去了？找孩子去。你怎么知道？我跟你说，我一直跟踪这个罗美娟。哦，我跟不上他呀，我就让老袁，我让他骑着小电动摩托车，我说你跟着他。嗯，他亲眼看见这罗美娟进了这大酒店了。你想，我和江天，我们俩人在那大酒店怎么闹腾，这么折腾？那酒店每一个人全折腾起来了，罗美娟愣是没出来，为什么呀？找李文新去了。我发现你，我发现你真贼。哎呦，真是！我就想跟你说呢，你认识这么多的人，就找一下他们那个酒店的经理，调一下那监控录像，咱们就看见了这罗美娟她到底找谁去了。这事儿啊，还真不行，违法，不能见啊。我知道你跟这个罗美娟，你们俩人有承诺。嫂子也不是这种，说是不讲信誉的人。我没说我，咱不认。如果说这孩子他就在美国呢，千里迢迢的，咱不认就不认了。但是他不是就在咱们眼鼻子底下呢吗？咱不没有说认呢。远远的咱瞧上一眼，到底看这孩子是像你还是像依云。嫂子，我比你更想见呀。可是呢，我对他有承诺，尤其在这件事上我不能食言。媳妇儿，媳妇儿，你上哪儿去啊？我找我妈去。你上哪儿找去啊？管不着，他可是刚刚救你儿子命的人，我让你好好照顾，你干嘛去了？媳妇儿，你知道啊，我不招他待见，我怕他看见我气出个好歹来，那我这不更罪过了吗？我还找借口，你就是不想照顾他，狡辩。媳妇儿，我冤枉了，我真不是不想照顾他。我刚才问护士了，说他睡着了，我一看他睡着了，那我底下听会儿相声吧。你还听相声？你心可真够大的。媳妇儿，哎，天儿，爸，我妈她不见了。啊？她是不是出去有什么事儿去了？闺女，哎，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！我估计你妈出去锻炼去了，遛个弯儿啥的。可她电话也关机。是不是手机没电了？别着急啊，你妈不会有事儿的，我向你保证啊，就踏踏实实的啊。什么事儿啊，让他这么着急？刚做完手术，连病房都不待。
厂长，别走了，你跟我走吧。到了酒店你就知道了，咱们保证一赌他一个准儿。嫂子，去了也见不着，再说影响也不好。那我让老袁，我打电话让老袁去。袁中旺啊，就他那兔子胆儿，哪有嫂子你明察秋毫的本事？他只会混事儿。那怎么办呢？你就不想知道这罗美娟她去哪儿了？随她去了。随她吧。嫂子，包点饺子。哎，啊，包。也是我找去啊！你要是尽点心，在病房里陪着我妈，能有现在这事儿吗？哎，我发现你就是一马后炮，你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啊？你跟你爸就一个心思，巴不得我妈走呢。你瞧你爸那一副事不关己的样子，我想想就来气。那你批评我都对，我都接受，但是你不能伤着咱爸呀！你这样对长辈不尊重。你要是尊重我妈，你就不会辞职了。那我现在就上班去，行不行？行什么行？手机，燕儿啊，和燕叔回病房照顾好小幸福啊。爸，你说我妈她能去哪儿啊？她认识人我都联系过了。咱爸都说了，听爸的，啊，回去吧，啊，回去吧，回去吧。妈，你快吃啊。嗯。妈，你有心事儿。你的手怎么了？哦，这儿啊，没事儿，抽了点血，我做了个体检。以前呢，妈老喝酒，脂肪肝、酒精肝，现在啊，我把酒戒了，一切正常，什么肝都没有了。脂肪肝、酒精肝，以前对你来说可没有酒重要。20多年，我太了解你了，以前我每门成绩都想考得最好。目的呀，就是为了让你开心，努力让每门功课都达到 A， 幻想着有一天你能戒酒。我努力努力再努力，可是你还是没把酒戒掉。不过现在好了，你看起来真的很漂亮，走出去啊，别人还以为你是我姐姐呢。瞧你说的。不过我挺佩服你亲生女儿的，居然能让你戒酒，这点还是挺有能力的。文心，你都知道了？我知道啊，你住在你亲生女儿家里呢。妈现在就住那儿，住得挺好的，还行。那妈跟你直说吧，你想不想见见你的亲生父亲？
在我心里面，我的爸爸早就去世了。你现在让一个陌生的男人出现在我面前，让我叫他爸爸，我真的叫不出来。快吃吧。这个妈能理解，能理解。嗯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血浓于水嘛，要不然咱就见见。我考虑一下，不过你给我点时间，肯定不是现在，好吗？好，好，是吧？考虑一下啊。我现在只能吃这个。多吃点，你多吃点。喝点儿。不喝了，我戒酒。上酒，来了，喝点。都移植完了，应该庆祝一下。不是跟我说吗？行，德顺，等我移植完了啊，你得陪我喝酒，我想喝多少喝多少，一直喝。在美国知道自己女儿不是亲生的时候，我的人都崩溃了。那十几年，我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过来的。我天天梦想要回国找我的自己亲生。那时候天天喝这个，时间久了，我和文心在美国就成了一对相依为命的母女。文心这孩子可懂事，我每次喝完酒回家，她都是照顾。看着我睡着了，自己再去做作业。其实你到美国找我的时候，我
真的心里特别烦，我想赶紧回来，可是我又怕回来。不知道怎么面对他，不知道怎么面对江天。我觉得我真的是一个太不称职的妈妈。谢谢老天爷给我这次机会，小幸福的事儿终于能让我为亲生女儿做点事儿。更感谢你。江天有你这样的父亲，真的是太幸福了。老婆，你今天怎么了？给文心找个爸。你什么意思啊？现在就住那儿，住的挺好的，还行。那妈跟你直说吧，你想不想见见你的亲生父亲？刘福才我已经让他回去了，他在等你进一步的消息。总裁先生没有见你，我们也没有告诉刘福才。另外，总裁先生拒绝了第一笔投资，这都不是问题，可以克服的。刘福才现在已经是火中的猴子，银杰四处乱窜了。这么快就着急了，之后有他着急的。你觉得总裁先生会有个大计划吗？总裁先生没有偏向，只是个项目而已。我倒是比较担心雷副总那边。雷副总，他跟这个项目有什么关系？他已经插手这个项目了。啊？什么时候事？他现在已经在上海了。人在上海，即便要交接的话，也应该给我们打声招呼。况且这个项目一直你在负责，他有什么资格来接管这个项目？谁接手这个项目无所谓，只要能把项目做下去，我就 OK。那他非得搅黄了不可呀？这也正是我担心的一点。
那现阶段我们该怎么办？这件事情先不要说出去，一定要跟上海的朋友保持联系，看看雷副总那边有没有跟他联络，这样可以知道他的位置。Cat，不用担心，我们愿意跟你在一起。来吧，工作吧。中午给德叔打一个。妈，您看这卡特说他问了几个那个罗伊作家的朋友，都不知道他在哪儿。天儿也一直打电话呢。嗯，跟他一块练瑜伽的都问了个遍了，也不知道。要不你跟卡特说别打电话了，大晚上的不合适。实在不成，我出去找一趟都行。你瞧这德叔也不接。喝酒了，高兴高兴就喝呗，高兴高兴就喝呗，高兴就喝呗，把包给人家吧，文心在哪儿呢？文心是不是在酒店式公寓那儿住着呢？啊，文心他住哪个房间啊？文心啊，我有点哎呦哎呦，慢点！我妈她怎么样了？在床上躺着呢，喝得晕头转向，一动不动。这因为什么事儿啊？怎么喝那么多酒啊？咱孩子刚做完移植手术，咱妈听说了，他女儿啊要回美国，也顾不上身体弱，非要见他女儿一面不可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我妈她亲生女儿在上海？那还有错啊？酒后吐真言。什么话都说出来了。哎呀，咱们俩啊，别在这瞎猜了啊！你赶紧去把这事儿给我搞明白了啊！放心吧，媳妇儿啊，我保证完成任务。有什么消息及时向我汇报，知道吗？我来煮的。你去。妈，你这推我干嘛？跳上去。说你这孩子，哎呦，妈，您干嘛呀？这罗姨今天刚抽完血，您让她好好休息休息。什么刚抽完血？刚抽完血，她自己她都不珍惜，她今天把自己先灌醉了。你说你非得拽我？你说她，我就问她几句话。哎呦妈，咱做人不是得厚道吗？我怎么不厚道了？不是，我不是说您不厚道，我是说这事儿吧。你看咱不是。孩子胳膊肘往外拐，一点都不为你小叔想，就一白眼狼。这孩子没关系，来日方长，罗美娟逃不过你的火眼金睛。对，逃不出您手掌心儿。那倒是，我的这侦查能力是跟江婷她爸爸学的，真传强将手下无弱兵。就是，要不然你爸爸那侦察科大队长白当的。对呀、啊，那是啊。哟，曹阿姨，您怎么起来了呀？见着闺女了吗？哦，您问江天儿，江天儿跟小幸福在一块儿呢。啊。江天可是，他
他的闺女啊，人家是天天的挂念着自己的妈。哟，中午啊？啊？都几点了还不回去啊？大顺都睡着了。是是，我这正说要走呢。就是，他干嘛又来了？真烦人，赶紧走吧。您歇着，曹阿姨，那我就啊。赶紧走吧，再见啊。哎。曹阿姨，您好好睡啊。晚安了。什么都知道啊，神吧？有时候你老婆呀，我觉得她就跟什么人都知道了，她装糊涂了，可能。那咱俩走走，扶你睡觉去。走走走走，往哪儿走啊？那行，咱们找罗美娟。妈，亲妈，亲妈，我错了，咱俩回屋睡觉。送您呢，我送您睡觉去啊。乖乖，没有。这就是你们替代不能提前报款的方案。哪里不合适，可以提出修改。反正是你们投资款不到，我们就不能推动四库项目，只能保住原计划，利由项目往前走。刘项目是要推，四库项目更要推，不光要推，而且我要它全国范围内全面开花。戴伟跟我们的财务部已经算好了，拿你们网销的利润足以支付前期的费用，这一点你们都不是有方案的吗？来头先生，你不是说笑吧？用网销的利润推，亏你能想得出。没错，我们新项目的确有利润点，而且现在运转的不错，但是什么时候能盈利，我们完全无法预测。那又怎样？发展新项目是既有的目标。可是没有盈利怎么上市？公司被蚕食了，你还想着上市吗？凯德总，你们入资之前，我们是两个项目齐头并进，一起推动。是你们要求我们放弃次库项目，是暂停。好，暂停，刚停又要上马。而且你们答应的在追加投资，投资一直没有到，现在又要求我们用网销的利润来推动这个暂停的项目。我们现在先不说这个利润够不够推动这样的项目，那之后你们还让我们做什么呢？是不是要让我们再去融资？我们的协议里签的是，如果后期我们融资，只能稀释我们自己的股份，你们毫发无损。这里外里算的，全是你们的。你说完了吗？反正是投资管不到，我们只能保证旅游项目推进。事变而备不变，到时候你哭都找不到庙门。凯特总，你中国古典文学学得真好。我父亲去世的早，给我留下的只有书，读他的书是我了解他的最好方式。
到时候你还保得住你的利润吗？沈江的事与于未丰，机不可失，失不再来。我想现在是可以打垮他的最佳时机。我现在好像听明白了，你们是想让我们把四库项目全拿过来。你还有选择吗？多了，医生说啊，再观察几天就差不多了。谢谢妈。